啊，今天晚报当中哦，对于李俊毅跟叶宜菁的态度哦，有更深入的了解哦。对于李俊毅跟叶宜菁的态度呢，如果假设前提是说陈唐山参选到底的状态之下，不管提不提名，陈唐山都要参选到底的状态之下呢，叶宜菁说呢，他也会参选到底。李俊毅则说呢，这个态度保留，可能要再想一下。到底要不要选、这个跟刚才我们看到的新闻对有一点点不一样，所以呢这个晚报记者再去追问两个人的争议，可是两个人争议一直在变，探求争议的过程当中好像是一下子这个人保留啊、可选可不选，另外一个人是参选到底，那现在又换过来了，是叶宜菁要参选到底，李俊毅呢这态度保留，这些争议的不同据我了解哈，民主进步党里头政治人物的习性啊，只要跟他们讲说你们的委员的位置不用辞啊，我觉得两个都会很想选，因为输了没关系啊，还可以再回来当立委。他们就操兵，每次的选举对他们来讲叫操练呐、操兵，而且输给陈唐山，如果万一输给陈唐山的话，也没什么好丢脸的。万一这个一操兵就输给了国民党怎么办？那是党的事，那是不是？那是阿扁跟陈唐山的责任。对，那如果赢了呢？赢了就不能同时干县长跟立委啊？那就要辞立委啊？那阿扁到时候再来补选就好了。只是那个时候民党就可以提人了，因为没有绑在一起，对他来讲就好多了。我想主持人你讲这个非常好，就是说如果是故意把他拖到后面，那社会多增加一些投开票所的成本。其实也不少钱了、哈，我就说那陈水扁就不能选吗？我下去台南县说明。你要选，你也可以下去选，我也不反对了哈。我说陈水扁不能选吗？陈水扁一定要靠民进党礼让吗？民进党谁出来选跟陈水扁选会赢？我讲是民进党谁会赢？就要出来选啊！用台南管，比如说假设叶宜菁或这个李俊毅有不同的选区嘛。好，李俊毅或叶宜菁谁当选的，然后空了一个缺出来，出来啊！出来跟阿扁算啊，抹一点盐嘛。啊，告诉背着民进党的旗子，压民进党输了还输。那蔡英文就可以下台了、输给一个阿扁这个当过总统的人好像也是虽败犹荣、我们把讲白了哈，就按兜圈子观众也听不懂哈，因为叶宜菁跟李俊毅跟陈唐山都不是新潮流的嘛，所以蔡英文不知道选谁嘛，只要有一个是新潮流他就说哦那就是选新潮流，他不都这样提吗？你那个有地图你看不是这样提吗？蔡英文只会这样提哦，谁是新潮流的哦那就提谁啊，不然那怎么提，他就是靠新潮流他才有办法，我请问蔡英文要找谁回去干秘书长？对，这样讲不公平，对不对？为什么呢？因为我据我知道哈，蔡主席最近跟新潮的关系不如他当初上来的时候那么密切。新苏联呐，现在已经有点。那不是，现在正在主席的立场哈，只要能赢，只要能够脱困，他的感谢都来不及了。他其实不在乎谁是谁，只要你跟阿扁没有纠葛，只要去扁化就好了。不过我想，陈前总统一定也知道，就像沈医师刚才有分析那种局势，就是说。民进党可能会透过这次台南县县长的选举，那某种程度的跟陈年龙就做所谓表面上一团和气，那骨子里失之切割，很顺嘛，对，他也知道，所以陈年龙不会那么简单的就范，他还在操作。我今天解读叶宜菁说，那高速公丹东山双管掉，也被双告对，我觉得通通还是在贯彻贬义词，就说他们两个在这个阶段都表现高度的什么战斗意志，民进党现在。在初选的时候，往往除了什么形象以外，还有一个很重要，谁有战斗意志？我跟他拼，哦，啊，你要拼，我嘛要拼。其实某种程度都在广义的帮陈前总统这个系统在台南县的基层支持度在加温，所以我认为还是他们，还是怎么讲？扁家军、还是扁家军的广义的在造援，在造势，在动员，那还是一种反包围、泄气跟党中央的作为。而且两个扁家军一起选哦，陈唐山选到底，叶宜菁又跟着选了，到时候。谁要稍微退，或谁要那个都有正当性啊，那很好瞧的。对对对，不是这个，虽然我们摄影棚就这么大哈，但是我要隔着这几位前辈对孙大千喊话，那种选到底的话哈，是不能轻易说出口的。哦，不能轻易说出口的。他讲了没啊？没有，我说政治什么意思？你什么意思？他到底讲了没啊？我说政治人物讲话，哎，听没听？我们看礼拜六大，脸都红了，你看。你干嘛啦？我讲大安区的啦，我讲大安区。变相浮选。我举大安区的例子。你要举彰化县嘛？我看。大安区的例子哈，有两个候选人讲话，在选投票开票前啊，一个哈讲说，我赢定了。还没投票就赢定了，我那就离开。第二个候选人讲什么？讲说哈，你们现在采访的是当选的，哇，还顾盼自得。你们现在采访，就这两个都不是蒋乃馨啊。所以你看，对，参加运动比赛就要运动家的精神，一开始就要觉得他会跑赢第一名，这才是对的、啊。对啊，我举这两个例子，就不要说大话了。给归边笨啊！对啊，说明我赢定了。你们现在采访的是当选人，
那个刚才都归票，你还拜托，不要讲那些有的大话新闻。来，大千回应一下。这个问题我们不方便回应了吧？因为感谢。我只是问你叶宜菁选到底这件事情啊。但是回过头来讲，我是觉得说，陈水扁哦，在这个事件当中哦，他当然也看出他的困境，但是他会不会就此让民进党这么顺利的跟他切割？那么，就算要让他切割，我相信他也希望让民进党付出一定的代价了。所以我刚才才一直在讲说，民进党在台南县的选情，如果陈桃山参选到底，真的是有弃保跟集中选票的可能性吗？那如果没有，那么民进党在台南县一输下去，民进党付得起这样的代价吗？那甚至如果是陈桃山赢了，那又是另外一个什么样的局面了？我是觉得其实现在蔡英文还是为这件事情在操心。当然我不否认刚才师傅的讲法，就是这样的一个操作，我相信绝对100%可以彻底跟陈水扁切割，只是民进党要不要付出这么大的代价。看起来民进党想用台南县跟国民党来换台北县的样子。先进广告。